我是谁？我是爸爸妈妈的骄傲，我是海螺新生的力量。我的肩上是风，风上是闪烁的星辰。迎着朝阳，我们选择那样滚烫的人生，不负青春，不负韶华。人生的路很长，留下的每一步脚印都或深或浅地记录成长。既然青春是炙热的，就必将赋予它闪亮。也许未知的挑战令你感到紧张，也许面前的机会让你跃跃欲试。更多精彩由你们书写，未来属于你们。中国是一大海螺，再有再